妈给我发了一个生日祝福，微信上她说，我的儿子啊，今年27岁的生日了，整天在外面过着流浪的日子，你们还好吗？你出去好像有100多天了，妈妈会想你的，在外面要注意安全，祝你的愿望都能得到实现。我有你们三姐弟，妈妈的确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了，希望你健健康康，开开心心，快快乐乐，我的礼物是我的心。妈妈说的好好哦。对呀、啊，他是提前一晚发给我的，他说提前一天祝我生日快乐，他怕今天忘了，他昨天想好了，怕今天忘了。幸福的孩子啊，过着流浪的日子。我们带着家在流浪。对，带着我们的小家。对啊，这就是半斤送我的礼物。啊被他咬烂了，太调皮了，天哪，这样子的应该是这样子，学了要有胶布粘上。嗯，算了吧，待会就这样子带着。哎，半斤啊半斤，你看他太调皮了，就把他给绑起来放在那里，不让他走动，不然还要咬烂这个东西。我看看蛋糕，对，拆一下吧。这个应该是刀叉了。嗯，生日快乐，海洋之心哈、哦。嗯，好漂亮啊，好漂亮。因为我从小在海边长大的，特别喜欢大海，所以这个生日蛋糕就是海洋之心了。嗯，刀叉哈。嗯，蜡烛还有刀，又大了一岁了，大龙。哎，它那个蜡烛好粗啊！嗯，太好了嘛，我看看，哇，这半斤的干活，笑死我！它这个可以燃好久啊！嗯，半斤已经在给你唱歌了，马上可以了，半斤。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你来。祝你幸福，祝你健康，祝你前途光明。阿龙又大一岁了，爸爸，我们家的龙龙又大一岁了。我们家的龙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. 许愿吧，要许个愿哦。好，我现在许愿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许好了。这么快？吹了。多吃点，来，半斤来，一起吹，一二三。哇，弄了狗又弄了鼻子，哎呀，哎，半斤，来，鼻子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咦，你看他有没有吃？他在舔，舔，舌头去舔，他拼命舔，舔不到，你看他，舔到了，舔到了。开心吗，爸爸？哎呦呦呦！哈哈哈！哎呦，不会吧？一口就吃完啦？一口都吃了？天哪！没了，你还给我花不赢了？一个，一个可以吃完了。那这块是你的，来。吃，我们一起来吃。哎，那是我的，那是我的。哎呀，他才不管是不是你的嘞。嗯，这个没有被他啃啊。嗯。这个没被他吃。完了，他看到我们这几块都不是他的，怎么办？哎呀，这不是你的。裤子上，他恨不得把那个碟子都咬下去。吞了啊、哦。嗯。他好能吃啊。嗯。我靠，你那个都是被他咬的。来，半斤，这里还有一块。
嗯，我这个加了雪碧的，好喝一点。来，来吧。真能吃，真的好能吃啊！我把它喝开了，这个喝了，嗯，喝完，嗯，喝完了，你还喝吗？不要了，安静，来，对。嗯，他能吃多少啊？就是他能吃很多。天哪，太能吃了吧！我们一半蛋糕都是他吃的。对呀、啊。笨鸡。好撑呐、啊！嗯。哎呀。那你想喝水了？今天会刚是洗干净的，来给你喝，吃渴了，吃傻了啊、哦！叫烟灰缸来喝水，洗过的，哈喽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欢迎订阅8090房车环游，一起去看这个世界。